在地人在地情，来看台南安平的福城堂，日前到屏东车城的祖庙福安宫开工启灵。这个是举办着花园绕境祈福大典，特别请来60个女性护教绕境，将做整个活动注目的焦点。 台南安平区福城堂福德正神进前去到祖庙开工启灵，即摆举办祈安游境活动，总共有2顶神轿配合12座阵头，透早为林明娘公园起行，游境范围拢伫闹热的安平区内，看起来规模不大，也阁有请60个女生，这是全国的纪录。 我们第一次出60位，然后就是我们从一开始到就是头饰服装，就是总共花了半年的时间去准备。 透早天未光，规排女生都咧点名，大家拢赶甲义准。我们今天这么早来，会不会冷？会，超级冷。但是我们热情如火。这团的女生创团11年，头一摆出动这侪女生，一般是6个人至8人，进前捌出动过32个。这摆一个手加到60位，嘛好这摆游景加正闹热。 你好，我是宋彦明。想掌握最及时的新闻资讯吗？赶紧订阅、按赞、开启小铃铛，锁定华视新闻 YouTube 频道。